小娘，下班了。睡着了，这不会就是你所谓的尽力吧？我卡住了。你看起来确实像卡住了。老板，我能请教一下你吗？他说，也许只有你才懂得如何治愈他的伤。我要真有那么厉害就好了。说说你吧，卡在哪儿了？我的概念是，那面墙是不同于现实的另一重空间，是属于程老师的回忆世界。那份回忆如此珍贵，我就想把它保护起来，然后我就卡住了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去展现另一重空间，又该怎么把它去保护起来。你等我一下。送我的？谁说送你的？打开看看。哦，好漂亮啊！这是我之前去到瑞士一家酒店送的，那个时候是冬天，整个山顶全是白的，和它一样。我当时住在一个叫玫瑰小镇的地方，那段日子我过得特别开心。哦，所以你看到这个水晶球就能想起那段回忆。没错。哦，我想到了，这个水晶球的玻璃罩把你的回忆保护了起来，那我们也可以用一个玻璃罩把那面墙的回忆保护起来。你反应的倒挺快啊。而且玻璃这种材质啊，晶莹剔透，似有非无，就好像回忆一样。其实我发现你还挺有设计天分的。老板，能遇到你真好。嗯，我是说，谢谢你能让我进工作室工作。我从来就没有想过我能有这么好的机会，离我的梦想这么近。我总觉得自己很丧，好像这世界上的所有好东西都不属于我，我就没那个命。好命不是天生的，是后天努力换来的。一只乌鸦再努力有什么用啊？我总是失败，总是倒霉，同学都躲得远远的，总觉得我的霉运会传染给他们。乌鸦是世界上智商最高的鸟类之一，他们会把捡来的坚果放在马路上，等车过去压开了之后再飞过去吃。而且乌鸦非常的专一，一生都是一夫一妻制，他们会用一辈子的时间去捍卫自己的领地和恋人的。真的？乌鸦还有这么多优点呢？所以啊，别人怎么看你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自己，千万不能轻看了自己。嗯，谢谢老板。这么晚了还有人来吗？我点了外卖，你还没吃饭吗？老板，你真好。我只是不希望我的员工饿着肚子加班而已。快去拿外卖吧，一会儿边吃边整理方案。遵命。Thank you.
老师。江小姐，谢谢你，谢谢你那天跟我先生说的那番话。虽然你还是个孩子，但我觉得你比我活得通透多了。没有没有，我大部分时间都是很迷糊的。来，看见那个太阳了吗？我记得有一天呀，我儿子跟我说，妈妈，我给你画了一个太阳，从此以后呢，你就永远都不会觉得冷，永远都不会生病了。这个太阳会一直照耀着你，温暖着你。那天我正好感冒了，他就把这个太阳送给我了。这些回忆对您来说都是很珍贵的，是值得永远珍藏的。所以这次的方案呢，我们不仅要把这面墙保留下来，我们还可以给它定做一个保护罩，把它永远的保护起来。江小姐，你的这份心意我们很感激，可是只是这样一个简单的玻璃罩设计吗？还可以做一些点缀啊，就像是一个水晶球，里面有漫天的雪花，有城堡，有音乐。江小姐，你这些听起来更像是一个创意啊，有没有什么具体的设计方案？具体方案，程老师，具体的方案我来跟你解释吧。这次的美术馆设计，我们准备加入高科技 AR 元素，所以它不仅仅是一个玻璃笼罩的世界，我们可以根据你提供的一些素材，还原你儿子的影像，还原当时在这面墙上留下的所有回忆。也就是说，无论以后什么时候，您都可以在这里看到之前发生的一切。我们还会在这个前面加上玻璃幕墙，通过光影特效。不管之前的过程怎么样，我都要感谢你们。你们帮我圆了一个梦，谢谢。感谢你们的信任。感谢您愿意把你过去的经历分享给我们，我们很荣幸。也是我的荣幸。好了，那我们先走了哈，谢谢。慢走。终于说服程老师了，老爸，谢谢你哦。